媒人呐，媒人，请你替我儿做个媒。阿诗玛的美名人人夸，阿诗玛应该归我家。只要你陪我儿讨来阿诗玛，金子随你抓，粮食随你拿。生而巧的啊。
手拉就该摘啦，啊是马大啦就该嫁啦。霜下该给的时候酒的要给，该嫁的时候酒的要嫁。也得嫁，哼，也得嫁。
水啊，你为什么不往高处流呢？
什么也不怕，只担心年迈的老妈妈。妈呀，妈，你一个人在家，谁给你挑水做饭？谁陪你织布？鸡妈。
有名的阿诗玛呀，你为什么不肯笑一笑？我家这么大的家当，你为什么不喜欢他呀？不喜欢他呀？美丽的阿诗玛，只要你和阿芝来成婚，你要天上的星星我嫁给你摘，你要海底的珍珠我嫁给你捞，你要啊你要啊全都有。愿过的时候没有
你那个来造天，问你那个来造地。哎嘿，元武的时候云彩有两层，云彩有两片，中云落下就是地，青云飞上就是天。问你地传什么意，问你天传什么山。森林和金牌是地的意，白云黑云是天的山。你用什么来成天，你用什么来成地。嘿嘿，太阳做成国，月亮做成盘，星星做成花，用它来成地，用它来成天。问你谁来造太阳，谁来造星星，谁来造月亮，高山和大海谁来造，快回答。嘿高山哎，大的河里哎，大海哎，星星，哎，月亮，哎，月亮，哎，星星，星星，月亮，月亮，星星，高山，大大海，高山，哎呀呀呀呀呀呀！嘿嘿，今天我们过